大家好，我是东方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道造型特别的美味菜肴，那我们开始吧。土豆切片，上锅蒸10分钟左右。趁蒸的时候，我们来准备配料。能吃辣的加入辣椒碎，先调个酱汁，生抽1大勺，蚝油1大勺，盐半小勺，糖1小勺，玉米淀粉1小勺，清水5大勺，搅拌均匀备用。蒸好的土豆捣成泥，加入半小勺食盐，将土豆泥装到盘中，整形成小山的样子，放在一旁备用。锅中加少许食用油，放姜末炒香，加入肉末炒至变色，再加入蔬菜和木耳碎，翻炒2分钟。将调好的酱汁倒入锅中，当酱汁变浓稠，加入1小勺香油就可以出锅了。浇在我们的土豆小山上，撒上葱花，一道火山土豆泥就做完了。软绵的土豆泥配上肉酱，它看着不香吗？趣味的造型很能引起小朋友的食欲，喜欢的朋友请试试吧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